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把入门级机械键盘，来自摩咖的3087，大家放心观看，绝对无广。我选购的是一款白色的红轴版单模版，是价格99块的那一款吧。那么先说外观吧，它的外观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圆润的一个设计。通体的话，我选购的都是白色的，黑色那一款的话，据说也还行，不过我还是比较喜欢白色的。它侧面是一个坡度的处理，上下盖之间呢也有一个导光块，提升 RGB 效果，我的猜测。那么侧面的话，应该说背面的中间的话是一个 Type C 接口，以及它的 Mac 和 Windows 系统的切换键。然后红轴的话，大家可以听一下打字音，以及顺便看一下它的 RGB 灯光效果。因为我拿到的是一个单模的混光版，灯光的话自己可以自行感受，声音的话是这样的。然后大件的话，因为我是给它更换了一个蓝玉轴，就是高特的那一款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然后就是它是18键的热插拔，而不是全键热插拔了。我给它的方向键这些空格键这些换上了一个蓝玉轴，但是大件的调教的话，只能说，就这个价位的话，不能要求太多的，大家自行感受。那么它的填充是一块夹心棉跟白色的轴下垫，这里就不给大家拆了吧。ABS 塑料的一个键帽，然后的话，透光效果的话，好像是有做自透效果的。对，是有做的。背面的话是4块角贴跟双段是一个可调节的一个脚撑，还是比较有诚意的。拿到手的话，分量还可以，就这个价位来说。总之，这是一款不错的入门级机械键盘，有需要的可以考虑。OK，这期视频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